人平哦，開船啊，定係同埋好經咁關大灣還是多呢？現在還是哪來啦？而家是唔嚟啦。為什麼現在還最唔嚟？你知道冇？知嘛？我知。美國người垃圾最多，美國người都冇慳嘅，本在你西邊，美國người是流咗6000公里，就用流落嚟啊，流歸過嚟，我哋國家了解我。誒，這條係我哋國家嘅西藥嘅，就流啊，你知嘛？我哋大家來看一下，將來乜看風景，看無？迄邊有厝啊無？看到房子無？有看到無？全世界幾百個國家的陸地，哦，100個國家攏會食個，啊，一直連到俄羅斯哦，連到歐洲一個陸地，應該就是在咱人一個國家。全世界最大的陸地，中國嘛是來這裡，啊，對吧？所以這陸地會使去全世界里頭，大部分的國家啦，對吧？美國無算嘛，吼，非洲無算，對吧？